刮刀花可以搭配奶油花边，这个颜色的话呢，用的是红加绿调出来的。用裱花袋上奶油的方式真的太适合新手小白了，既方便又可以让奶油很均匀。这个抹面的方法一定要有一款好用的转盘，有转数才能实现这样抹面的一个技巧。这个抹面是没有任何加速的过程的，一多半的位置定个点，用两面带齿的花嘴做出一个小花边。这个挤的过程中的话呢，大家就看视频的一个流程，挤的材料是奶油，这个奶油的话呢，你淡奶油、乳脂奶油都可以，没有一定的要求，只要奶油足够稳定，它就会有清晰纹理的样子。在挤花边的时候，如果觉得自己的手速慢，你可以把抹好面蛋糕放到冰箱冷冻一下，给自己留点操作的时间，边调整转盘的角度，边来操作花边的一个制作。就这样哈，给它挤满。同样的花嘴画波浪，边转动转盘边来操作。这个奶油的状态呢，要达到八成半才会有清晰的纹理，尤其是淡奶油。新手小白做这个花边，建议选择用退花后的奶油，更加稳定。花型的材料依旧选择用的是豆沙霜，加了颜色之后得到的样子。这个花型既可以直接组装到蛋糕上，也可以把整体花型做好放到冰箱冷冻备货，什么时候出单呢，什么时候再拿出组装。新手小白一定要记得，花型在冷冻的过程中啊，它是容易吸味的，给它放到密封的盒子里去保存，保存一个月都是没有任何口感上的影响的。然后这个过程的操作的话呢，用的是一个绿色牛果颜色调出来的叶子的手法，继续看组装的流程。这样哈，整体蛋糕搭配呢就制作完成了。大家喜欢记得点赞收藏，别忘了出单的时候记得冷冻一会儿。